สวัสดีครับเป็นนะค大家好，我是 Ben，欢迎回到泰语构句练习。这一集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党干”、“党干”，那“党干”是不同的意思。那按照惯例，我们就从例句开始看。第一个例句是“党干东奶」。「党干东奶」。 党干就是这一课的标题，不同。那东来呢，就是很口语的问在哪里。所以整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党干东来就是哪里不一样啊、呃？不一样在哪里？好，下一个例句是：สองคำนี้ต่างกันยั是一二三四的二。 คำ呢是字，文字的字。那你就是这个，所以 song come ้就是这两个字。当干是这课的标题不同，样来是如何怎么样？那那没有意思，就是让这个句子的语气比较和缓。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o n g come ้党干样来呢？这两个字有什么不同？这两个字如何不同？或是这两个字不同在哪里？好，下一个。 例句是“มันก็ไม่ต่างกันเลย”，“มันก็呢就是啊、呃、事物的代名词，或是像英文的 “it”。嗯，“ไม就是否定的“不”，“ต่า是这课的标题不同。那呢“เล呢是强调加强这个句子的语气。那整句是什么意思呢？“มันก็ไม่ต่就是这没有什么不同，就完全没有不同，就一点不同都没有的意思。

ได้ไหมได้是可以那ไหม是问句用的吗所以整句什么意思呢 Are you เราต่างกันมากรักกันได้ไหม我们的年纪相差非常多我们的年纪相当的不同能够相爱吗好接下来我们看下一句เราเป็นแฟนกันแต่นี่สายต่างกันมากเราเป็นแฟน,นแต่ 你塞党干吗？我们一样是我们，ben 是是不是的是 f a n 是男朋友女朋友，那这边分干就是是男女朋友。e 表示转折，但是的意思。那你塞呢，也是一个相当常用的字，是习惯的意思。党干一样是不同，骂一样是狠的意思。那整句什么意思呢？我们 ben fan r e 你塞党干吗？ 我们是男女朋友，但是我们的习惯啊、呃、非常的不同，我们的习惯差很多。好，那接下来给大家一个常常听到的句型，举例来说是ต่างคนกับต่างมีความคิด，ต是不同的意思嘛，คน是人，ต米，างมีควา一样就是不同，然后米是是没有的有，ความคิ是想法。 那整句什么意思呢？ต่างคนก็ต่างม的意思就是不同的人就有不同的想法。那你也可以翻，每个人的想法都不同，每个人都有不一样的想法，不一样的看法。那同样的句型，我们也可以说ต่างคนก็ p o างมีเหตุผ o ต่างคนก็ต่างมีเหตุผล。样不同的人就有不同的เหตุผล。เหตุผล是原因的意思。 那整句就是不同的人就有不同的原因，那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原因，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理由。那我觉得你也可以翻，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苦衷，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考量，都可以。好，那以上就是这一集党干的所有例句内容以及讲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喽。c อบค c ณ o ากครับ